第十四章，君子素其位而行，不怨乎其外。素富贵，行乎富贵；素贫贱，行乎贫贱；素易的，行乎易的；素患难，行乎患难。君子务入而不自得言，在上位不凌下，在下位不援上。正己而不求于人，则无怨。上不怨天，下不尤人，故君子居易以自命。小人行险以侥幸。子曰：舍友此乎君子，失诸正谷，反求诸其身。